是的。现在哇，这个重啊！还粗，有点像车祸。车祸。现在，中了，嗨，多高？不是，好像不是卷仔，有点红色。中喽！小卷啊！卷仔啊！卷仔啊！对啊，这边要小心哦。中，中的吧。
了。走，是旋仔。水啊！啊，玄仔，我救到我昨天的饵对啊，黑色的那颗，黑色我前天钓的那只。啊！沟道啊，今天水变少很多哎，就昨天是到不了那个位置啊，我今天到得了。你是刚刚就捡到的？因为我也挂同一个地方啊。那你在帮我昨天也是挂一挂的挂的。那应该都在那里。那也是1M走。是啊。钓完下一个就挂，我每次都这样，我每次中午下一个是就会挂，你就会松懈了。就可以丢石头后面，石头后面看它咬2、3次。是哦。哦呦，哇，靠腰，呆啊，干呆超凶的哎，他刚刚对，超大力的，干，对啊，吓死我了，我刚刚以为是什么嘞？干，那么凶啊，吓死我了，把它拖上岸。看好像同一只，它嘴巴有点烂烂的。对啊，刚刚就是这一只啊，它颜色是蛮亮的。对啊，它已经被钓2次了，我的妈呀，超好笑的。哎，没有，不是吗？不是，刚我的好像又只是在一打。